爸，爸，哎，闺女，我要去上学了，爸。那行。爸，人家都说父凭子贵，但是我希望你以后可以父凭女贵。我去到学校一定会好好读书的，等我学业有成归来，一定会让你过上好日子的，爸。傻闺女，你快起来，爸就你这么一个亲生闺女，只要你好好学习，你将来学业有成了，爸爸也就算看到希望了。你妈妈在泉下有知，也会替你感到欣慰的，你知不知道？我知道。爸今天刚发工资，这3000块钱你拿着，到学校想吃什么想喝什么，你不要给老爸省。你现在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千万不要亏待了自己，知不知道？我知道，爸。你看你含辛茹苦10几年把我抚养长大，现在又要供我读书的，自己每天在这里站岗，风吹日晒的，你自己也吃不饱穿不暖的，这个钱您拿着自己花。你看我这兜里有钱的，爸，我自己也能挣钱了。不是闺女，爸是怎么教你的？咱们人穷但是志不能短啊，这么多钱你拿的人家谁的呀？爸，我没有拿别人的钱，你从小教育我的呀，我都有记在心里。这个钱是我自己挣的。我前段时间来找你就公司那个王主管，他说让我给他写一个方案，奖励了我2000块钱呢。那王主管说话算数，他真把这个钱发下来了。我闺女真棒，不愧是考上了清华大学，你现在都能会写方案了，替老爸分担了。那个钱你也拿着，穷家富路的，在外面用钱的地方多啊。你现在赶紧去赶2路汽车去吧，要不然没车了，打车过去多贵呀。行，那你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啊，爸。赶紧去吧。哎，小姑娘。哎，老板。老马大哥。老板你怎么来了？没事啊，这是你女儿是吧？啊，这是我闺女。我刚才听考上大学了。考上清华大学了。清华大学啊。小姑娘真有出息啊。另外，我刚才在后边听你今天发工资了是吧？刚发的，还热乎呢。你发了多少钱呀？我发了3000。3000块钱啊。老马大哥，你在公司有没有迟到早退，或者有没有犯什么错误呢？老板，我每天都是第一个来，最后一个走的，我怎么敢犯错误呢？没有。那这个工资谁给你的呀？王主管。王主管？咱们公司的工资不都是财务统一发放的吗？为什么是王主管给的呢？老板，你有所不知，那王主管是我老乡，他知道我从小没念过几天书，到那儿又是签字又是按手印的，他怕我搞错了吃亏，每次都是他领完以后再给我的。行，我明白了。这个钱是王主管给你领的是吧？那这样吧，现在也快下班了，你方便跟我去办公室吗？我有一些事想向你了解一下。可以的，老板。来吧。闺女走。来，老马大哥。老板有啥活我来干。行了啊，您别忙活，叫你进来不是干活的，有一件事我想向你了解一下。刚才除了工资的问题，我还听你女儿说给王主管写了个方案，是什么方案呀？我不太清楚啊，让我闺女给你介绍介绍呗。行，来，小姑娘。老板，就你们公司那个冰箱温控器的方案，就是我写的。冰箱温控器的方案是你写的？对，这个方案对于咱们公司可是很重要的，你要为你说的话负责任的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，老板，那个方案的确是我写的。那我现在给王主管打电话，我把他叫进来，你敢不敢跟他当面对质？可以，没问题的。行，你稍等一下啊。喂，王主管吗？你现在马上来一趟我的办公室，找你有事啊，快点。老板，我没说错什么话吧？没有啊，小姑娘，你放心吧。来，你看一下，这个就是冰箱温控器的方案，是你写的吗？对，就是这个方案，老板，王主管，哎，老乡好。行了，这么着急叫你过来，有件事问你一下。好。你之前给我提交了一个冰箱温控器的方案，这个方案是你做的吗？冰箱温控器的方案是我做的，当时你还给了我20万的奖金嘛？花的是不是可开心了？哎呀，得劲儿潇洒。是这样啊，我之前呢，在外面出差嘛，对咱们这个产品不是很了解。方案呢，既然是你做的，那你给我介绍一下吧，好吧？介绍一下。没错，我办公室刚好有个样品，你拿这个给我讲。就是拿这个讲。没错，这是冰箱温控器嘛？插冰箱的，或者冰箱插它，或者它插冰箱，它俩都可以插。你说什么呢？包装是绿色的，特别好看。包装是绿色的，就是冰箱插着用的插。我真是没想到啊！你给我闭嘴吧！我真是没想到在公司这么多年，你还是个色盲啊！你到后边给我待着去，后边待着去。来，小姑娘。老板。这样啊，你说方案是你做的，我也不能相信你的一面之词，那你能给我讲一下吗？可以，没问题的。来吧，清楚了啊！你在后边给我待好了，别给我动手动脚的。好。来，
老板，这个呢公司的新产品啊，冰箱温控器。你看现在大环境越来越好了，那家家户户啊都会用到冰箱，对不对？没错呀。那我们冰箱会不会经常出现一些结冰、结霜的一个状态？大多的部分都会遇到这种情况呀。是的，但是用上我们这个冰箱温控器之后啊，它能够解决掉冰箱结冰结霜或者是耗电高的一个问题。真的假的？你怎么给我证明呢？那这样吧，老板，我看你那有个冰箱，你给我过来一下，我给你仔细的讲解一下。行。小姑娘，冰箱呢就在这里，你能仔仔细细的给我讲一下吗？可以，没问题的，老板。开始吧。老板，你像我们家家户户用的冰箱，是不是都是这种的？但是用时间久之后，它会出现一个这样的状态。你看这个门不好打开，而且里面啊都是结满了厚厚的冰、厚厚的冰霜，对不对？没错呀。是的，首先我们要知道这个冰箱结冰的原因是在哪里？它应该是冰箱内部一个主板温控器啊故障了，导致那个压缩机啊飞速的运转，使我们那个制冷蒸发器上面结满厚厚的冰。我们制冷蒸发机上面结满厚厚的冰，是不是从而我们冰箱内部啊也会结满厚厚的冰？没错。那一般出现这种情况，你是怎么做的呢？那当然是拿刀或者用铲子去抢呀。我知道老板，但是千万不能这样子做。你想一下，因为我们冰箱内部啊，它这个线路是特别多的，你拿那个刀或者是铲子啊去铲那个冰，它那个线路啊会有存在一个安全隐患，是不太安全的。并且我们就是把电拔掉以后，第二天插上电之后，第二天我们冰箱是不是又结满了厚厚的冰？没错呀。对，这个啊是治标不治本的，解决不了根本的原因。这样经常这样子做呢，它还会减少我们这个冰箱的使用寿命，然后还会使我们这个冰箱的耗电量变大呢。哦，怪不得我每个月得多交好多钱呢。是的，但是像一般这种情况，也千万不要叫那些维修工来上门维修。你想一下，叫那个维修师傅来上门，那个维修费加上配件费又要花个大几百，这些啊都是花的冤枉钱的，是没必要去花这个钱的。确实是。那该怎么做呢？老板，你看，这就是使用出我们这个我们公司新生产这个冰箱温控器了，它呢就可以很好的解决掉这些问题。使用方法也是特别简单的，你可以看一下。首先啊，我们先找到这个冰箱的电源，然后把它给它拔掉，然后拿出来我们这个冰箱温控器。我们先把这个冰箱的电源插到我们这个冰箱温控器上面，然后再把这个电源插在插排上就可以了。你先看一下啊，它这个黄灯亮了，是不是啊？没错呀，说明它现在是一个待机的状态。你可以仔细的看一下，它这上面一共是有7个模式：春夏秋冬、保鲜、节能、速冻。我们可以根据不同的季节去调节，比如现在是夏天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指针转到夏天的这个模式，然后按一下这个按钮就可以了。你可以看一下，绿灯亮了，说明它开始正常的运行在工作了。没错。使用方法就是这么简单，用上它之后啊，它就可以彻底的解决掉我们这个冰箱结冰结霜的一个问题，从而也可以让我们这个1年下来这个电费少交一部分很多呢。确实是啊，非常的不错呀。对，不管我们家里是用的双开门的或者单开门的，大冰箱、小冰箱、4开门的都是可以通用的。不挑冰箱都可以用是吧？是的，老板。那这款产品啊，各方面的细节我就给你讲解完了。但是这个价格还不知道你是怎么定的啊？小姑娘，你说价格是吧？首先呢，我只能说你这个产品啊讲的特别好。另外呢，咱们生产出来这款产品啊，就是为了让老百姓啊彻底解决掉这个冰箱结冰的问题，咱们定价呢是特别的亲民的。3位数的品质啊，我们只定2位数的价格，就20几块钱。老板，这一个才只要20几块钱了。没错。那你看，我家里爷爷奶奶的冰箱也经常出现这些问题，我也想多买几个，到哪里去买呢？购买方式也特别方便啊。现在呢，我们开通了线上购买通道，点我头像来我直播间，或者点击我头像进入我主页的商品橱窗，自行下单就行了。像这么一个呀，咱们也给它包送到家呢。行，小姑娘，你讲的特别的好，我现在可以确定这个方案呀就是你做的，你放心，你的20万奖金我会1分不少的跟你要回来的，好吧？好的，跟我走。就揍你了，怎么样啊？干什么呢？呀，老板，这样，小姑娘，你先到后边休息一下，这件事啊，我给你处理，好不好？好的，老板。显摆完了是不是啊？你给我闭嘴吧！你听到没有？人家小姑娘把方案介绍的这么详细，你呢？你连个盐蒜你都分不清楚呀？你还敢说方案是你做的吗？老板，方案就算是他做的，对吧？我跟他爸爸是老乡，他写个方案孝敬孝敬我，不是也应该的吗？孝敬孝敬你啊？人家凭什么孝敬你啊？你们是老乡，他的家庭情况你应该很清楚吧？人家带个女儿出来工作有多么不容易，你知道吗？并且人家女儿考上大学了呀，没有这些钱，人家女儿上学都困难，你还想让人家孝敬你？你好大的脸呀！君子爱财，你得取之有道，你知不知道？还有一件事我问你一下老马大哥的工资你发的是不是？对，你给他发多少钱？公司发多少我就发多少。工资给他发3000块钱吗？什么都说是吧？你给我过来。咱们公司的保安1个月是12000你给人家发3000块钱，
其他钱全你口袋里了。老板，这件事你听我解释啊，他这个钱我没有花，我是替他攒着呢。他女儿将来上学要用钱的地方多，我怕他把持不住，我替他攒下啊。你说的冠冕堂皇的，你还啊？人家的钱用你来攒呀？啊，你好大的脸呀你！啊，老板，你说都是些臭农村人，你跟我喊啥呢？对吧？你给我闭嘴吧！啊，一口一个农村人，你们是老乡呀？人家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。你是专门坑老乡的人是不是？啊，你回去问问你的父母，他们是不是农村人？往上数3代，咱谁不是从农村里出来的？树高千尺不忘根，人若会忘，你莫忘本啊！王主管，我提醒你一句，你忘本了啊！我告诉你啊，这人没有高低贵贱，只有人品才能分个3、6、9等。你能给我做出来这种事啊？你的人品才是最下等的，你知不知道？啊，多余的废话我懒得跟你说。就你这种行为啊，你简直是德不配位。从明天开始，你不用来公司了啊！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你被开除了。在走之前，把这个方案的20万奖金，包括给我算一算克扣了人家老马大哥多少工资，1分不能给我还回来。如果你敢不还，我联系法务部追究你的责任。我告诉你啊，你个小破老板，让我还钱我可以还，但是你要开除我，你很过分，知不知道啊？公司这么多人看着呢，你说多少同事，你敢把我开除了，我跟你讲，我把人都带走，没有一个人会支持你的。有没有人会支持我？不是你说了算的，人在做天在看，公道自在人心。我相信我今天开除你，大家都会支持我的。马上给我出去！行，我看谁敢支持你们这群臭农村人。